就那猫对不对？我知道他在玩那个猫，汤姆猫。对对对，汤姆熊。对。真的好难听。那时候大胖一直在玩那个大胖，这很久以前的游戏啊，对啊，娱乐是娱乐性质，两年前的。后方有射出爆笑，你敢他比我？你敢他比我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就是啊，就是啊。刚刚有车子大象，好吵！刚刚有车子大象，就吵！讲两个，讲两个。旁边那个很好看，旁边那个，哦，你在看妹？旁边那个，我还以为是蛮好看，这个。那只在看妹。好像有车子大象，哎，依然好多，好少。